电吹风机出口各国需要做什么认证？电吹风机出口各国需要做的认证如下：欧盟 CE 认证是欧盟强制性认证，包括低电压 CE 认证、LVD 和电磁兼容 CE 认证 AMC， 部分可能还需入认证，通常按照 M55014和 M60335等标准进行检测。GS 认证虽然不是法律强制要求，但在欧洲市场有较高的认可度，能增强产品的竞争力。例如出口德国的电吹风通常需符合 GS 认证要求。美国 FCC 认证，美国联邦通信委员会的认证主要涉及电磁兼容性等方面的测试。RO 认证如符合 UL859 家用电动个人美容用品标准或 UL1727 商业电动个人美容用品标准，对电吹风的结构、材料、电气性能等方面有严格要求。日本PSA 认证是日本强制性安全认证，并且根据日本相关规定，还可能需要进行 MIT 备案。澳大利亚 RCM 认证是澳大利亚的电气产品认证制度。SA 认证进入澳大利亚市场的电气产品需符合该认证要求。英国 UKC 认证，英国脱欧后用于投放英国市场的产品需加贴 UKC 标志。韩国 KC 认证主要分为 KC Safety 和 KCMC 两大类。KC Safety 依据产品危害性等级的不同，可划分为强制性安全认证、资历性安全确认、供应商符合性确认三类认证。KCMC 包括电磁兼容测试、无线射频和电信测试。根据相关法规要求，按产品危害无线电环境等级的不同，将其认证体系划分为符合性认证、兼容性注册、临时性认证三类。俄罗斯 EDC 认证，产品需符合俄罗斯相关技术法规和标准要求。沙特阿拉伯 GCC 认证，出口沙特的电吹风通常需办理此认证。认证流程包括提交申请和文件、审核资料、样品测试、编写审核报告并注册登记、颁发证书和授权使用标志等。出口沙特还需申请对应国家清关文件。肯尼亚、坦桑尼亚、桑吉巴尔、乌干达、科特迪瓦、科威特、伊拉克、埃及、阿尔及利亚、加蓬、加纳、摩洛哥、博兹瓦纳、尼日利亚等国家 COC 认证是这些国家的符合性认证。